哇，下雨的阳朔也好美啊！看一下，虽然冷，但是还是要出来玩一下的。这么大老远跑来这里是吧？我们刚刚在外面那里买了票，它本来这里的门票是115的，但是我们在外面买80块钱。现在我先去取票，它可以开车进去的，取票然后我们再开车进去。 换好票了，我们现在开车进去。走啊走啊！这个冷，虽然冷，但是冷得很舒服。你看这个，我们进入到这个景区里面了，现在去找一下看那个岩洞在哪里，去逛岩洞去。走这里。 这边哦，你要去买什么？啊，冷啊！你看他们都拿那个胶纸袋包住脚啊，要不然走这个路这个脚湿了。 哦，这里，从这里进去吧。可以在这里拍一下照吗，说，在大门这里拍一下照吗？嗯。走这里啊，洗手间进去。正前方。它是一批一批人，有导游带队进去的。慢点哥，都不要挤哈，都能进去。挂好来，挂好来。参观牌全部挂好来。参观牌全部挂好来。爸爸在这里呀、米。爸爸在这里呀、爸爸在这里。你小心碰头啊，孙！小心这个头啊！你不拍一下照吗，仔？去里面再拍。他们这个老挝天天看着这个山，所以对这个山都不感冒了，是吧？哈。老挝那个山大，但是它没有规划好，知道吧？它没有像中国这么做好这个修好路啊什么的，是吧？它比较原始。就是这里了。不让拍神像，到哪儿你都不能拍神像，因为对他啥呀？这个怎么看啊？拍相可以。10元呢，10元先准备好了，先准备好的先过来，带上小锤子就敲了啊，有手才有的，有手有的2个，先拿2个，先看那2个，妹妹，有手有的啊，每个都敲的，1
小锤子就敲，一路敲一路发，小小5块钱的小零钱啊，有舍有得，有舍有得，金钟一响，黄金万两，一路敲一路发，带上小锤子就可以敲了。是不是来到简短的都有？来这边带上小锤子就敲啊，有舍有得。花花在这边等会儿，7号再进去。他放这个，给你花钱来敲一下嘛。哎，咱拍完照都往一边，旁边还有游客呢。走，早点走。拍一下照嘛。这里面挺暖的，冬暖夏凉。这里面热啊？热。啊？比酒店里面还暖哦。这里的自然景观多一点，珊瑚礁、珊瑚岩。这里还有信号哦。有信号啊！你以为上班用那个？啊，你看它人家装灯了，漂亮了是吧？热了。热啊！87吨往前面来啊，往前面跟一跟。我们7号排先上来。来，稍等一下，我们是团队啊。7号排的。咱们87号团，快点，往前面后面还有没有7号排的？先跟上来看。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快进吧，人后头还跟着等着进呢。来，我们排好队，排好队，轮到我们了。这11个。走啊，走，是给大家免费拍的。来，帅哥，这边看过来，这边呢。快点往前面停留一下，免费试拍的啊，不要紧的。旁边的。干干净净。下的时候都招呼着点。门洞还是挺大的，老王那个小，出去的，应该这里爬楼梯出去的。艾米昏昏欲睡了，昏昏欲睡了，来这里暖了。这里暖了，里面暖了，他想睡觉了。骑什么？别没走啊！走马观花。最后一个400点了，别往前面走吧，一会儿跟不上队了。来让一下，有可能往这边走。然后我们盘着往这边走。跟上队，跟上队。往这边。别拍了，一会儿咱队都走散了，在里边咱再迷道了，到时候。好了，我们下。等一下。8号的胸前挂有8号的跟着我啊。7号了。7号早就走了。好，我哪写？这边走啊，跟好你的讲解员就可以了。有水了。
你慢一点，没事。我们不是跟旅游团的，我们不用跟着他们，慢慢玩嘛。等一下啊，我们呢已经结束了天堂雀游程。哇，这里还有水，其中我们这里还是挺震撼的。旋转天地下的人间，旋地高越往里面走越震撼。走过台阶，等下台阶的时候一定要手扶栏杆，快步边走啊，小心碰头。人太多了，走小子。到里面去再到上面再拍了。